但是啊，如果你想要它翻到第二面的话呢，你这个拔刀就必须得轻轻的拔，如果你特别用力啊。好的，欢迎回到 GS 的看一期少一些的玩具评测视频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介绍的内容是这个 Deluxe Tuxedo Duck Wonderland Book。还是惯例啊，我们先来快速看一下外包装，正面、左边、右边、上面、下面、背面。外包装介绍呢，先到这里，我们就把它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。打开之后内容物呢一共就是这么多啊，一个书的本体，还有一个纸质的说明书。说明书上呢其实还是很详细的记载了一个玩法，然后左边呢还有它收录的一个台词列表。想要看这个说明书的彩色版本呢，就扫上面的这个二维码，里面有一份详细的网络说明书。首先正面的图案是一张贴纸，然后四个角落一个电镀色的涂装，发声喇叭在顶部，然后底下联动位点和一个按钮。然后这本书的结构呢也并不是什么新鲜玩意儿啊，改的是尤里的那一本 Exodoman。 正面可以打开，打开之后里面长这个样子，外观没有什么特别好说的。卷条拔掉来看一下单体游玩音效，没有开机音效哈。卷条拔掉之后按动底下的按钮，收录台词一共是有18句。这本书呢也是少数有收录 Tuxedo 的台词的一本书啊。如果喜欢这个角色的话呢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其他选择了哈。然后如果想翻开书页的话呢，你直接这样子硬翻是不行的哈，我们要抠侧面的这个卡扣的地方。哎，这个一抠就开了，打开之后按动侧边，依然是会有一个爆幕，爆幕音效只有一种哈，这个手感也是偏硬的。然后如果按照剧中操作，这本书呢是要跟无名剑来进行联动的。如果你手上没有无名剑的话呢也没有关系哈，正常的这个圣剑驱动器也是可以触发完它的所有音效的。当然你要是没有驱动器，你直接用手去戳底下的位点也不是不行。好，这样就变身完成了。因为用的是这个 Exodoman 的模具，所以它侧面这边还是有很多层的，你直接用手抠的话呢是不能够硬抠开的，也可能会伤到玩具哈。我们要把这个剑啊给它插回去，然后直接拔刀，哎，就是它的第一个必杀。然后再把剑插回去再拔一次，就是它的第二个必杀。基本上玩法就是这样子哈。这个书页呢你也是可以给它这样手动合上的，只不过合上之后呢就不要再硬打开了哈，这个卡扣是给它卡住了的。接着来啊，这个必杀还没听完，把剑插回去，拔刀之前先按动侧面的书页，会有一个待机音啊。然后我们把书页整个关上，再拔刀，按动书页之后，不要把书页合上啊，直接拔刀。同理，最后一个必杀，按动书页，必杀带基因，直接拔刀。一共就是这五个必杀。然后需要说一下，这本书在必杀季游玩的时候呢会有一个通病啊，把书合上之后打开第一面的这个拔刀，你多用力拔都无所谓啊，它都是第一面。但是啊，如果你想要它翻到第二面的话呢，你这个拔刀就必须得轻轻的拔，如果你特别用力啊，
他直接翻到这个最后一面了哈，中间是跳过了一面。所以如果你想要保证能够拔到第二面的话呢，首先你这个驱动器需要保持一个垂直状态，然后拔刀啊要稍微轻一点。好，以上呢就是这本书的全部玩法了，并没有像我们之前介绍天灾的变身书那样子啊，有一个台词模式给你听。只能说如果你喜欢这个角色是可以考虑入手的，如果你是冲着这个玩法去的话就一般般了吧。好，如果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呢，可以给我个三连结关注，我是 Guess， 我们下一期再见。